哎，李红董事长，尊敬的安大略省的侨界朋友和各位来宾，大家晚上好。我呢，作为一位女性，我觉得我还是要先夸夸我们的廖总，因为呢，常言道，爱美之心，人皆有之。一个女人的自信就是她最好的妆容。其实每次呢，我跟廖总在一起的时候，我都被她巾帼不让须眉的成功女性的魅力感染着。在此呢，我首先呢要感谢李总和廖总呢，在我们来到温哥华准备了这么盛大的晚宴，让我们心里都暖乎乎的。还要感谢呢廖总带领的瑞邦金融一直以来对社区的热情的关怀。在此呢，我祝廖总和李总的生活永远多姿多彩，事业之树永远青翠茂盛。祝所有的来宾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谢谢，谢谢您。那同时呢，我们也代表。